大家还好吗？距离美国总统特朗普宣布美国进入国家紧急状态过去仅仅2周，美国已经一跃成为新冠病毒确诊数最多的国家，名副其实的世界第一。截至4月2日，美国已有超过22.6万人确诊，5316人死亡，并且这个数字还在急速的上升中。美国的确诊病例呈指数增长的原因其中之一是美国普及新冠病毒的检测。美国人民，包括 Trump，才意识到疫情在美国是多么的严重，并不是 everything under control 的局面，而恰恰是 everything out of control。截至3月30日，美国只进行了100万次的检测，而确诊数已有20万，高达20%的感染比例。而最新的推算是，美国在未来数星期至数月，因该疫情而死亡的人数就可多达20万。而特朗普这个70岁的天真老小孩，也终于在数据事实面前低下了头。于美国时间3月31日在白宫讲话时这样表示，这将会是非常痛苦、非常非常痛苦的2个星期。美国民众的重视度在过去的2个星期也大幅提升。2个星期前，小编戴口罩出去要时刻警惕周边情况，会不会有异样的眼神，同时又要担心不戴口罩是否会被感染的双重纠结状态中。而过去的2个星期，刚开始小编发现很多美国人开始戴起了手套，只有一些老年人会戴口罩。然后没有2天，大比例的美国民众便开始了口罩和手套的双重防护。虽然戴的口罩千奇百怪，不过这也反映出美国现如今一罩难求的窘境。 Trader Joe、 H Mart 等大型超市也会限流，并要求民众排队的时候保持一点的间距，店员会对每一个进店的人进行消毒，形势变化得非常之快。小编还没有反应过来，美国已有超过30周发布禁足令，以防病毒的扩散。涉及全国3.28亿人口的约1/3，民众禁止参与非必要的商业活动。如果违反条例被警察叔叔抓到的话，则会受到高至$3000的罚款，蹲警局3个月的处罚。尽管如此，还是有很多作死的人。3月下旬，来自德克萨斯大学奥斯汀分校的大约70名20多岁的学生包机前往墨西哥的卡波圣卢卡斯。紧接着的星期二，奥斯汀公共卫生官员宣布，当这些年轻人结束旅行返回德克萨斯的时候进行了测试，其中28名学生冠状病毒测试结果呈阳性。世卫资料显示，全球50岁以下的中度至重度确诊者的比例仅在10%至15%间。不过，纽约市卫生部门数据指出，当地约有1/5的住院确诊者年龄在44岁以下。纽约的数据颠覆了新型冠状病毒只对老年有威胁的说法。也许新型冠状病毒也正在进行不断的变异呢？并且，新型冠状病毒传播不分贵贱，不分性别。就在3月31日，互联网之父谷歌副总裁也确诊为新型肺炎。我们现在所生活的互联网社会的奠基人，这无疑是互联网行业的噩耗。所以希望大家不要抱有任何侥幸的想法，乖乖待在家，学习些新的内容，刷刷剧，做做饭，以软禁自己来为社会贡献最大的力量。